大家好，今天给大家讲一下冬季喉咙响用什么药治疗，冬季击打呼噜怎么治。主讲秦医老葛。一晚上呼噜什么原因？很多养鸡人都存在一个疑问，就是以前鸡场常发生的呼吸道疾病，基本上用一些广谱的杀菌剂就能够很快的控制。现在虽然养鸡技术更高，养殖设备也越来越先进，甚至有时候即使免疫了疫苗，鸡群呼吸道病依然发病率很高，并且反复发生，不能治愈啊。俗话说，夏天的太阳晒不干冬天的衣服。你以往的经验养不了现在的鸡，不是说经验没有用，是不能完全依靠以往的经验。临床上导致这一现象的重要原因就是混合或继发感染其他类型的呼吸道病，最为常见的就是鸡慢性呼吸道病。先了解鸡咳嗽呼噜是怎么回事。要想知道鸡咳嗽呼噜怎么治疗，就要先了解鸡咳嗽呼噜是怎么回事。冬季鸡咳嗽呼噜首先和气温下降、温差是有直接关系的。一般来说，鸡舍内昼夜温差大于5度时，会导致大群鸡咳嗽、打呼噜。只要保持鸡舍温差低于3度，无需投药，3天后症状消失，既无需担心3天后有蔓延的趋势，适当的用些益毒清饮水、纯中药制剂，祛风寒、疏风解表，提升免疫力。鸡场氨气过浓，饲料干粉状，湿度太低，造成鸡舍粉尘过大，鸡群会呛的咳嗽，这就需要从饲养管理上入手，在保证温度的基础上勤开窗通风，保证鸡舍湿度在50%到60%，可有效的降低鸡咳嗽呼噜的几率。第三点，鸡群得了支原体或细菌感染，造成流泪、甩鼻、咳嗽、打呼噜等症状。第四点，鸡群受凉感冒、病毒病如流感、新城疫、传枝、传喉，在发病初期也会出现流泪、甩鼻、咳嗽、打呼噜等症状，如图，这是鸡张嘴呼吸、伸脖子喘的症状。这是肿头的一个症状，典型的金鱼眼。这是肿脸，这是含有眼泪、肿头、传染性鼻炎，这是临床上表现的症状发病初期。快速解决方案，这种情况一般都是风寒感冒引起的。在这个季节，风寒感冒的性质是由风寒不良气候突然对机体的刺激，而使机体机能发生异常的一种病理现象。辛温解表、温肺化痰是早期治疗的必然手法。通常我们是用支呼净套装6个产品组合，中西结合，以达到快速治愈的目的。支呼净套装对上面这些症状均有效果，是6种药组成。它的用法用量是：先把粉剂这4种粉剂混合化水倒入大桶中，然后再把这2个液体倒入桶中。每套治疗是管150斤料，300斤水，集中3到4个小时饮水或者拌料。本节课就给大家讲到这里，希望能够帮助大家。喜欢的朋友帮忙点点关注，点亮小红心点点关注，这里和这里帮忙点一下这是我们团队的服务项目经营范围。我是专注禽病事业的葛老师。如果你在养殖中有什么问题可以在视频下留言，或者微信、拼多多、淘宝、京东、百度搜秦医老葛。谢谢大家，感谢收看。